哇，香得很。昨晚上在这个地方露营，今天天气不错。早上的时候刮了好大的风啊，到现在都还没停，还想要等风小一点再走。现在是等不起了，因为这段路前面几十公里都是没人居住的，买不到补给，到时候要赶紧先走出这段路再说。前面有一段很长的坡，等下要爬上去了。现在东西就收拾好了，直接出发。就那里有个长坡要爬，一路往上。风大，这国道上面大车也多，要小心点。我现在捡煤的是捡够当天用的就行了，不然拉的上坡太沉了，而且这个路边太多的煤了，不担心不够用。这个坡也真够长的，直直的往上啊。这一路上看到不少这个煤，你们看到没有？挺大的。但这一路的上坡先不捡先，到平路再捡。这路上挺多的，这都是啊。太累了，这一路上来基本都是坡。进这个桥洞这里休息一会儿先，把小黄车推进去。休息一下，吃个橘子先。每天不是在爬坡，这是在爬坡的路上。目前为止走了15公里吧。大自然的景色就是这么奇妙，你看那边那个分界线多明显，一黑一蓝一白的。一路踩这个缓上坡，好酸爽。这里的路况稍微没那么陡了，可以捡煤了。我这里发现了几大片这个煤，片状的，收了。哇，挺大的，就是快碎了，把它放起来。那边也有几块啊，车来车往的就算了。这块不错嘛，这块应该有2斤多。哇，这个地方也太多了。你看这些都是啊，都是煤。不过我看不上了，都碎了。所以总是有些网友不相信国道边上能够捡到煤啊，这些全都是啊，我捡的只是冰山一角，还有很多没看到的、没发现的。所以很简单，只要你们路过甘肃这边的国道，一看边上全都是这些煤堆。这边总是发现很多这种绿色的石头，你看，这里面一个是翠绿的，不知道是不是他们说的要捡的石头。砸开来看看里面是啥样的。啊，这里面也是绿色的，有没有懂行呢？国道边上这里发现很多的板块，上来捡一块。是那种叉车的光架，被这甩到这里来了，捡一小块就好了。这上面也钉着，但是掉到国道上就危险了。柴火都需要捡了，现在。
黑了之后就特别冻了，找了个地方露营啊。今天走了30几公里的山路，不走了，累了。天马上就暗下来了，先在这个地方露营，再走过30来公里就到我下一个拿快递的点了。先把这炉子点起来，太冷了。今天捡了几块大的煤，也够烧了啊。上坡路段不要贪心啊，知足常乐。这风有点大。哎呀，风大不好点。捡了这块超大的煤，够烧了。用铁锤来敲，这刀不太好敲。一击即碎。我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个玉门市的地界了。本来今天晚上想炒这个牛肉吃的，上次还剩有点牛肉嘛，但是没法炒，这个风一直吹，外面太大风了。它外面你点火就被吹灭啊。算了，就打算在小火车里面随便做个什么吃吧。刮风就有刮风的做法，打算把那个牛肉搞来做那个煲仔饭吧。还没吃过牛肉煲仔饭呢，在这里。上次那位兄弟说玉门这边风大，果然真是，坏是不会坏啊，都冻硬了。搞点配料，把那个牛肉腌一下。哇，这风也太狂野了！哇，香得很。这牛肉腌的好有味道。这个米饭松软松软的。外面这风太大了，刚才我要把那根进风管给插上去了，让两边对吹。白天好，到了晚上天一暗下来，马上就刮大风。
幸好有这小车子避避风，要是那种帐篷的话，可能早就睡不好了。榴弹，像这种路况，这么多的山路上坡，拉着小房车走30来公里，对我来说已经是极限了。反正累了就歇歇，没人赶着你一直跑的。重头戏。哇，亮！哇，这锅巴特别香。